最后一个是重点，碳酸钠跟碳酸氢钠，重点这两个怎么分？好，碳酸钠跟碳酸都白色的，所以外观上一样，都会有一点溶，又不会太溶，然后都在水中都会产生氢氧根，所以都是什么性？碱性，所以两个都是碱性，都是弱碱。但是如果你要更挑剔的说，高中才会教为什么？就是碳酸钠是弱碱，碳酸氢钠是更弱的弱碱，高中才会知道为什么，国中就知道就好，就不要那么紧。好，重点他们两个碰到酸都有二氧化碳，前面要你背的酸的通性，碳酸盐加烯酸会产生二氧化碳，所以碳酸氢钠，碳酸钠就是碳酸盐，所以会产生二氧化碳。两个碰到石灰水都会产生碳酸钙的白色沉淀，所以现在看起来两个都怎么样？完全一样，长得差不多，都是弱碱性，加酸都会有二氧化碳，加石灰水都有碳酸钙沉淀，看起来通通都完全一样，但是有一点不一样。碳酸钠俗称苏打，又叫纯碱，又叫碱。那个我小时候，我妈妈会去那个五金行什么去杂货店去买，说买碱回来洗抽油烟机，就它，因为碱可以怎么样？溶解油脂，对不对？溶解油脂，所以就是它。所以呢，它洗东西就叫做所谓的洗涤碱，洗涤碱，洗东西用的洗涤碱。然后呢，可以做肥皂跟玻璃。碳酸氢钠叫小苏打，这两个俗名就要会，就可能会出现，就可能会问你苏打跟小苏打，啊，它就叫小苏打，它是胃药，啊，我们前面教过对不对？碳酸氢钠胃药，中和胃酸，然后呢，市售的八本有它跟一个弱酸，然后呢，碳酸氢钠加热会产生二氧化碳，就是我刚才跟你说它一个不一样的地方。碳酸氢钠受热会分解，碰到酸更会分解，所以就充分让它那个碳酸氢钠完全作用掉，不然会留下一些东西。碱藏起来有涩味，吃起来就会味道就不好，把它反应掉，所以让它可以二氧化碳就让面包蓬起来，很多洞洞，洞洞就是二氧化碳，所以叫做培用碱，煮东西用的，啊，烘焙用的，培用碱，培用碱，啊，浓缩。这个重要的反应，加热会分解。灭火器，我们前面也讲过了，灭火器，甘苯灭火器，啊，就这个酸，这是古时候的酸碱灭火器，现在应该已经绝种了。我小时候有，浓硫酸跟碳酸氢钠，碳酸氢钠加酸会产生二氧化碳。然后使用的时候方便倒过来放，让硫酸流出来，然后很重，使用不方便。然后呢，所以现在绝种了。然后呢，现在绝种了。那现在有人会用泡沫灭火器、干粉灭火器啊？泡沫灭火器是把里面的硫酸改成硫酸铝，然后干粉灭火器是喷碳酸氢钠，用氮气把它喷出去。就这个，碳酸氢钠跟氮气，氮气是一个气体，然后不会燃烧，然后帮我把碳酸氢钠喷到火场中，喷到火场。我刚刚跟你讲过，碳酸氢钠受热会分解。产生二氧化碳，然后就会盖住它。然后呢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是用碳酸氢钠做，就不能够用来灭电器起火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有水生成。可是你现在在外面看到的干什么？这东西说都可以，都可以灭电器起火，可以灭油类起火，都可以灭。可是因为它里面放的不是它，放的这东西。啊，我是好不容易。在某一个产品上看到的标示，因为通常没有标示，说它什么有标示啊？啊，磷酸二氢胺，不用管它，反正考试你就给我写碳酸氢钠就对了。我们就这样教，给它碳酸氢钠，啊，干粉灭火器，这是重点。前面说碳酸钠跟碳酸氢钠几乎都怎样？一样，对不对？白色的啊，弱碱啊，碰酸会有二氧化碳啊，但这个不一样。碳酸氢钠受热会分解，碳酸钠受热不会分解，不会分解，它不同，不同点是重点，我们重点。所以比较，比较，我说俗名要知道，
苏打、小苏打、洗涤点、培用碱，重要的反应不同，一个加热不作用的加热会作用，那一样的也要知道啊。加酸会二氧化碳前面背过，对不对？大家要知道啊。所以请你把它的比较记住，把它比较记住，俗名要会背，加热的结果要知道，这是你所需要了解的事情 ，OK 吗 ？OK， 有人问 Devil， 没？请写课堂练习。